大姐莫不是心里藏了个人，自己等着呢？也不知是哪家公子这么好命，竟让大姐这般痴傻。小姐，今日怎么起这么早，打扮得这般漂亮？陆家今日上门提亲了，是为小姐你来的吗？你猜？石周，你果然说到做到了。怎么回事？这方向难道是送礼队伍搞混了？陆大人不是来提亲吗？怎么人人都往二妹院里去了？回大小姐，陆大人求娶的便是二小姐啊！几十载的夫妻之情，当真抵不过当年的惊鸿一瞥。小妹，你是怎么结识陆公子的？其实我也没做什么，就那日赏花宴上，那家伙被毒蜂蛰了，我手边刚好有解毒膏，便递了过去。就这些？对啊，那解毒膏还是临行前你塞给我的呢。我本来是不想多管闲事的，但怕你念叨，才帮了他一下。于你而言不过举手之劳，却让他记了一生。那日赏花宴上，你看着比现在活泼许多。我记得上药时，你身上还带着淡淡的花香。我背井离乡进京赶考，孤身在外受尽冷眼，唯有你肯关心我。你喜欢的是现在的我，还是当年赏花宴上的我？说什么傻话呢？不都是你吗？我喜欢的人永远是你。他爱的不是我，从始至终他爱的都只是当年那个春光朦胧的影子。当年的违心承诺，不过是让我安心离去。想开了，想开了，求母亲为我择一门良婿。娘早已为你择好良婿，就等你这句话了。2月后，你便准备出嫁吧。陆池州如今虽为新贵，可树大招风，若他求娶的是怀荣，你便也罢了。唉，可石薇这样的性子，还是嫁个普通富贵人家好。我看姐姐跟陆大人更配嘛，你们都气质沉静，喜欢看书作画，你比我更适合陆大人。可他喜欢的是你，求娶的也是你，这其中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啊？抱歉，当年是我不好。你竟还有当年的记忆？没错，我记得当年的一切。既如此，你便莫要痴心妄想，我不会再像以前那般被你哄骗。父母不知他为人，我却清楚。当年他不纳妾，不治外事，一门心思全埋在谋求功名上，对我也是一心一意，还为我争了个诰命。我愿意将功补过，帮大人娶到小妹。你帮我？只要你多来府中走动，让父母熟悉你的品行，必能过了他们这关。姐姐，陆大人当真好看啊！不过瑞王家世子也是容貌冠盖精华呢，没想到母亲给姐姐留了个这么好的亲事，日后姐姐可就是瑞王府的世子妃了。今天是七夕，想不想出去逛灯市？好啊好啊，咱们快走吧。陆大人，你也出来了，不知可否载我们一路？你们去吧，我还有事。一起走吧。谢谢。大人怎么不给我姐姐也顺手带一个？她不爱吃甜的。你怎么知道我姐姐不爱吃甜的？
猜测罢了。或许老天让我们重来一次，就是为了拨乱反正。这一时，我与他各自婚去，再也不会有童颜相依的时候。江小姐在求什么？不会是祈求觅得良缘吧？不用许愿了，我姐姐已经找到了一门极好的亲事。不知是哪家的亲事？小妹胡说的，我并无亲事。陆大人怎么这么好骗？我不过开个玩笑罢了。看来陆大人对这个玩笑并不喜欢。我的错。我去买冰糖葫芦赔罪。不过是听从父母之命成家罢了。听从父母之命。女子过了20岁便已大龄，体面的人家大多不会要。你若早3年听从父母之命，没准还能寻得一门尚可的婚事。但现在再寻，只怕难上加难。小女的婚事不劳陆大人操心。江家虽非高门大户，却也不至于嫁不出去女儿。姐姐，给你的。姐姐快看，下雪了。大人，车轮断了，得修一修，请稍后片刻。好，动作快点。姐姐，你冷不冷啊？还好，手都凉成这样了，还说还好。我姐姐素来体寒，她更怕冷。这雪越下越大了，也不知要修到什么时候。我是瑞王府的下人，我家主子说了，可以再助威一场。姐姐是瑞王府的人哎。江小姐，这天寒地冻的，不如先上我的马车。瑞王世子沈之水，我与他曾有过一段青梅竹马的缘分，但长大后男女有别，我们便疏远了。前世我成亲后，与他也只见过4面。江小姐，恭喜了，祝你百年好合。原来是他。沈之水仗着军功与出身，在朝中横行霸道，朝堂之上唯有他能令我忌惮。这沈之水的行径已扰乱朝纲，我多次上书弹劾，盼陛下能有所制衡。大人，此事非同小可。沈渭水此人军功赫赫，若处理不慎，恐激起更多波澜。越是如此，我越不能退缩。我必守清正之道，力保朝政清廉干净。沈之水，
我必扳倒你。世子大人，此来何意？既有恩典，自当施恩于所念之人。我已向陛下请恩，令你发配岭南之命，得以宽缓。陆池州一人去岭南便可，你可以留在宰相府中安然度日，也可与他和离，自行婚嫁。沈大人不必惺惺作态，我与夫君是结发夫妻，自然是生死与共，福祸相依。既是你所愿，那好。3年后，陆池州成功平反，回京后步步高升。事到如今，他羽翼已成，开始同沈之水分庭对抗。让你受苦了。朝堂斗争愈演愈烈，为报岭南之仇，陆池州设计逼死了瑞王。沈之水的母亲瑞王妃悲痛欲绝，亦殉情而去。江夫人定是祈求老天让我快些死吧。沈大人言重，老天心慈，岂会苛责凡人祈福求安？朝中乱局日益不可收拾，林立两党，尔虞我诈，生死相搏，怎能容忍这狂潮席卷我朝？诸位可有解决办法？大人勤于朝政，可这局势恐非一人之力可挽回，只能谨慎行事，切莫露出破绽。我必定全力以赴，不惜一切代价，护国安民。对了，大人，关于为江夫人请诰命之事，牵涉甚广，受人以柄，恐生后患啊！此事我已做出决定，必须为我夫人请诰命。嘉平，是我的封号。池州执意为我请诰命时，门客们多有阻拦，我亦心知不妙，未曾想，却是沈大人在关键时刻高抬贵手，放过了。那时我已有身孕，为自己不计，至少也要为孩子着想。今日前来，小女有一事相求，若最后池州输了，望沈大人能饶他一命。我凭什么答应你？就凭你的诰命，或者是你陆池州夫人的身份？他死了，你的孩子也会有父亲。只要你想。幸好他不记得，否则前世政敌的妻子，他绝不会娶。世子来的真是时候，我姐姐冷得直发抖呢。当心！还不松开！搂搂抱抱，成何体统？江小姐都没说什么，陆大人着什么急？马车已能动了，只是还有些小毛病，只能载2人。既如此，陆大人和石威坐一辆吧，我坐世子的车便是。孤男寡女，怎可同乘一车？江怀饶，你和我坐一辆。陆大人何必强人所难呢？他又不是你的。陆大人，
石薇还等着呢。江小姐，咱们走吧。陆大人，我们也走吧。走。你让我说完了，累死我了。怀柔，今晚的事你做得很对。女儿只是觉得男女有别，理当避嫌，不愿落人口实。你能这般拎得清，母亲便放心了。方才瑞王妃亲自过来了，带了宫里的消息。如今皇上身体抱恙，那选妃宴兴师动众的便被免了。虽然皇上先前已经私下里匀了你和世子的婚事，但在正式成亲之前，皇家变数多。这件事越少人知道越好，你切记要守口如瓶，莫要张扬。是，母亲，女儿记下了。眼下你姐姐的亲事已经稳了，石薇，你的婚事，母亲如今也有了人选。母亲，是哪家的公子啊？是伯爵府家的嫡世子。他虽说不能袭爵，但母亲托人打听过，那孩子为人最是忠厚老实，伯爵府家底也丰厚。你若是嫁过去，绝不会委屈了你。至于陆大人那边，虽然他前几日上门提亲，但他如今势头太盛，并非安稳居处。石薇，母亲不逼你，你自己做决定。我嫁伯爵府。都定下伯爵府的亲事了，怎么还愁眉苦脸的？姐姐，其实有件事我一直想不通。陆大人对我虽好，但他并非真心喜欢我。怎么可能？他如果不喜欢你，便不会向你提亲了。我也觉得奇怪，明明在此之前我们只堪堪见过一面，他怎么一上来就执意要娶我？姐姐，你想想，他若真喜欢我，便该珍惜和我在一起的每分每秒，而不是看上去心不在焉、心事重重的。每次他在我身边，我都觉得他是在透过我看别的什么人。或许他已经有心上人了，只是误把我认成了他。大小姐、二小姐都睡下了，您怎么还站在窗边吹冷风？小心着凉啊！你说，如果有那么一个人，数十年如一日的精心呵护你，这算不算是真心？若非深入骨髓的疼爱，谁能做到这一步？是啊，怀柔，以后咱不生了，一个孩子便够了。我不想再让你承受生子之痛。怀柔，我只要你健康，别的我什么都不求。我不想让你做多贤惠的主母，只想让你开心。大小姐，您怎么又发呆了？你说，若当年在赏花宴上与他相逢的人，如果是我……大小姐，您在说什么呢？什么相逢不相逢的？一见钟情，真的是一见钟情吗？公子，天都大亮了，您怎么还坐着？自打上个月和江家二小姐逛完灯会回来，您这都快整整1个月没睡过好觉了。我爱，可是因为江家二小姐那日说的话烦恼。二小姐年纪还小，不懂情爱也是正常的，您可千万别往心里去。陆大人，您确定想娶的人是我吗？我怎么觉得你更在意我姐姐多点儿？笑话。其实小的有些不明白，论做妻子，江家大小姐最为优秀，
她才是公子的良选啊！优秀又如何？她欲顶替妹妹嫁过来，此等欺骗行径本就令人不齿。我年少立志，不论出身，娶妻只娶心爱之人。江怀柔再好，她不是那个对的人，我都不会娶。公子，您这又是何必呢？江大小姐对您虽有欺瞒，但罢了。念在她前世对我一片痴心，还为我生下一个孩子的份上，待我娶了石薇后，我自会在府中给她留个位置，将她抬入府中做妾。以我如今的权势地位，想必也没人敢说什么。启禀公子，江府二小姐来了。快请进来。娘亲给我定了亲事，这些时日大人照顾我颇多，所以娘亲特意嘱咐我给大人也送一份。他是谁？是伯爵家的小孩子，与我一同打过几次马球。大人别笑话，我已心悦于他。原来是两情相悦，这一世我已位极人臣，终究还是娶不到心爱之人。罢了，看来终归是要便宜江怀柔了。兜兜转转，到头来还是要与他成亲。墨主，去将先前皇后赏赐的那只金钗拿出来。是，公子。拿去吧，填做你的嫁妆。陆大人，这太贵重了，我万万不能收。无妨，反正日后咱们也是一家人。大人，这个是我姐姐的请柬，她的婚事就在明天。你说什么？这瑞王府送来的聘礼未免也太丰厚了，几乎要将院子抬满了。我这儿子天生顽劣，文不成武不就，真是高攀了你家姑娘。哪有的事儿，我们家怀柔能嫁给世子，是她的福气。大小姐，听闻世子殿下如今整日不务正业，招猫折狗的。昨日瑞王爷气得拿着棍子追了他3条街，瑞王妃拉都拉不住，整个王府天天鸡犬不宁。前世的沈之水，在他现在的年纪早已经功成名就，可这一世的沈之水似乎变了很多。不过再如何纨绔，瑞王府也只有这一个独子，陛下也只有这一位嫡亲侄子。亲家母，你瞧瞧，终于能找到一个能制服这混账的姑娘了。他们2个青梅竹马，本来该早早定下的娃娃亲，结果这混账嘴硬，死活不肯承认自己喜欢怀柔，这才耽搁到现在。沈之水的确嘴很硬，前世的时候也是这般。你看看你，天天就知道看兵书、练兵打仗，媳妇都让别人抢走了。要不是你嘴硬，我早就去江府提亲了。现在怀柔也能管我叫娘了。提什么亲？我又不喜欢他。他是真的不喜欢我吗？江府大门口到了。沈之水，你喜欢我吗？嘉嫔夫人，上辈子我好像回答过你这个问题。嘉嫔夫人，上辈子她也重生了，她记得前世的一切。亲家母，走，
咱们去后院清点清点，顺便把两家成亲的章程再细细核核。正有此意，王妃请。原来沈之水也重生了，可是他究竟什么时候回答过我那个问题？为什么我一点也不记得了？陆大人，陆大人，你以前从不这么称呼我。你要嫁给沈之水？是。你明知道我和他上一世是死敌，难道你是在和我赌气？你说什么？陆大人，男女有别，请自重。你放开我！你大可不必和我惺惺作态，不就是想借此来激我娶你吗？好，我娶便是了。江怀饶，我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你拒了和沈之水的婚事，我可以娶你。陆大人，请你自重。你竟敢打我！为了那个沈之水，你打我！我打的就是你，陆池舟，你当真以为自己能掌控一切吗？我与沈之水青梅竹马，两情相悦，上辈子若不是你突然来向我提亲，他本就该是我的夫君。这一世，我只是把走错的路重新走回去，拨乱反正了而已。你凭什么觉得我非你不可？江怀饶，你什么意思？我与你夫妻50年，相濡以沫了大半辈子，在你眼里，难道就只是个可以轻易抹掉的错误？陆大人，这难道不是你亲口对我说的吗？前世你我的姻缘，不过是个欺骗造就的错误，如今重来一次，我必定不会再犯。1个月前，就在这府里，你冷着脸警告我，说你我前世的恩爱只是个不耻的错误，这一世你绝不会再犯。既然陆大人早就有了决定，如今我又如你所愿，主动左成全你和石薇，那么你现在又是在发什么疯？不好意思，伯母，我刚才远远瞧见江小姐被一个男子强行堵在环角纠缠，我一时情急，以为是哪里混进来的不轨之徒，这才出手相救。唉，真没想到那会是陆大人，误伤，实在是误伤。不过好在没伤着脸，想来是不会留下伤疤的。是没落下伤疤，可陆池舟到底是个文官，哪里受得住你那一脚飞踢？当时便直接口吐鲜血，晕死了过去。你这孩子下手也太不知轻重了。陆大人如今可是朝中新贵，你打了他，这可如何是好？伯母放心，我这就入宫去向陛下请罪。你这混账，整日招猫得狗也就罢了，明日便要大婚了，今日还去江府把当朝新锐给打了，真看你是皮痒了。皇叔，臣侄知错了，臣侄也是为了护着未来的世子妃。行了行了，念在你明日大婚的份上，朕不重罚你，回府闭门思过去吧。再有下次，朕定不轻饶。世子妃，奴婢听说今儿有好几个太医前往陆府，听太医院的人私下里说，
陆大人自挨了世子那一脚，身子骨便大不如前了，如今还躺在床上起不来呢。你先前在江府，为何要下那么重的手？你心疼疼？我是担心你，我不想让你们再结下梁子。他陆池州如今深得圣心，位高权重，行事又极重城府，只怕等他这次身子休养好了，回头会报复你。要不等成亲之后，我陪你备些厚礼，亲自去陆府赔礼谢罪吧。在你眼里，我沈之水就这么没用？我不是这个意思。哼，江怀饶，你可真行！今天可是咱俩大婚的日子，你心里还口口声声念着前夫。小时候你就最喜欢打我，怎么如今长大了还是这副要强的德行？启禀世子、世子妃，王妃差人传话，说让世子妃今早不必过去请安，中午一同用膳即可。这怎么行？我还记得当年嫁给陆池州的第二天，天不见亮便要醒来去拜见双亲，之后还要赶着去操持家务。是我娘自己没起来吧？哪有你这样编排亲娘的？再睡会儿。你嫁来我们家是享福的，不是当牛做马的。让我瞧瞧，怎么比以前出河前还胖了些？娘，这还用问吗？定是姐夫把姐姐养得太好了。陆池州，他怎么来了？恭喜！多谢。前几日的事，世子下手误伤了你，是他脾气太急躁了些。还望陆大人宽宏大量，莫要与他计较，海涵一二。你不必在我面前这么护着他。陆大人，你和他成亲不就是为了做戏给我看，为了气我吗？现在你的目的已经达到了，何必还在我面前装出这副夫妻情深的模样？随你怎么想吧。我伤得很重。穿新鞋，话都歪了。世子妃，出天大的事了！何事如此慌张？今儿个一大早，大街小巷都在传陆大人的事，不知怎的，当朝宰相的数十条罪证，一夕之间传遍了京城，如今满城风雨。刚才宫里更是直接下了旨意，陛下竟然对陆池州突然发难了。知道了，你退下吧。是你做的吗？怎么可能？我现在不过是瑞王府里一个不务正业的富贵闲人，哪能做得了这种通天的大事？
只不过自陆池州重生的那日起，我就知道他有今天。实为今日成亲，沈之水临时应召入宫，我只能独自前来了，希望不会出什么事。侍卫，快跑！陆池州，你疯了！怀柔，你躲什么？是怕我伤害你吗？怀柔，你发过誓的，你说过，生生世世都要与我患难与共。我们是夫妻啊，你为什么要背叛我？沈之水会伤害你，你的父母妹妹会伤害你，天底下的任何人都会伤害你，但是我不会。陆池州，你疯了！我疯了，我此刻从来没有这么清醒过。江怀让，我爱你，从始至终，我心底爱的只有你一人。我只是之前认错了人而已。不过没关系，现在我就把这一切都还回来。我已经成亲了。没事，沈之水很快就要死了。你说什么？我在他去皇宫的路上安排了死尸，他必死无疑。只要他死了，我就当什么都没发生过。怀柔，我们一起回家去，好好的过日子，就像当年一样。陆池州，我前世今生何曾害过你分毫？你凭什么要这么对我？你毁了我对前世的所有美好念想，如今难道还要毁掉我今生好不容易才谋来的安稳吗？你应该记得，这是你给石薇的嫁妆。石薇出嫁前，怕我防身不够，便偷偷将它塞给了我。前世，我曾无数次拥入她的怀中，陪她同甘共苦。但这一世，我只觉得她脏。沈之水，我以为你死了，我以为你被他的死尸杀了。傻瓜，我在你眼中就这么没用吗？怎么又发呆了？瞧你这眉头皱的，难道是车里太闷了？没有，只是觉得这车里太暖和了些，倒像是在屋里。世子妃有所不知，世子为了这趟远门，特意让人将车壁加厚了3层，车底还嵌了避震，就怕您受半点颠簸。别听他瞎说，本世子只是自己怕疼，受不得颠簸罢了。之水，谢谢你。跟我客气什么？开心没什么。曾经让你受的苦，这一世我会千倍百倍的帮你讨回来。启禀世子、世子妃，
王府各处已收拾妥当。世子妃若有不合心意的地方，奴才立刻让人去改。这简直比京城的瑞王府还要精致。这地笼怎么春日里也烧得这般旺？我知道你体寒，最是怕冷。这江南虽暖，但春寒较绰的，最容易受身。可不是嘛，世子半个月前就催着修地笼了。而且世子还特意让人在后院引了温泉水，说是给世子妃冬日里暖身用。怎么还哭了？可是这地方不好，你要是不喜欢，我们明儿个就换个地方。胡说八道什么呢？我是太喜欢了。喜欢就好。怀柔，以后这里就是我们的新家，在这里再也没有朝堂纷争，只有你和我。听闻世子妃在京城时便是大家闺秀，如今来到我们这偏远之地，怕是多有不便吧？可不是嘛，我们这粗鄙不比京城繁华。世子千娇万贵的身子，世子妃可得多尽心伺候着。这男人啊，身边总得有几个体贴的知心人伺候。世子妃若是忙不过来，妾身这儿倒有几个懂事的丫头。哦，是吗？本世子竟不知，这江南的规矩是客人在主家面前指手画脚。本世子这辈子最讨厌身边有不三不四的人晃悠。我夫人千娇万贵，是娶来给我烹着的，不是来伺候我的。世子恕罪，妾身绝无此意。滚出去！以后本世子的王府不欢迎长舌妇。你这世子的恶名，怕是要传遍江南了。哼，怕什么？本世子就是天下第一号纨绔。今日在花厅，你其实不必为了我去开罪那些地方官员的家权。开罪又如何？当年我看着你在陆府受尽委屈，一边要顾全那陆池州的颜面，一边又要讨好他的同僚，连多说一句话都要在脑子里转3圈。那时候我每次看到你那么累，我都恨不得把陆清州那个伪番子一刀宰了。所以这一世有我在，你什么都不用顾忌。之水，我不委屈，能嫁给你，是我今生最庆幸、最幸福的决定。夫人觉得幸福便好。你白日里装的正经，晚上怎么这般无赖？沈之水，你干什么呀？我这刚算到一半呢。算什么算？本世子娶你回来，是让你当账房先生的吗？世子妃，您别理世子，世子一早就找了当地最好的账房先生，如今人都在外头候着呢。听见没？本世子有的是银子，养得起不干活的人。你现在的任务就是去后花园晒太阳。那我这世子妃岂不是成了只会吃喝玩乐的废人？废人好啊，本世子就喜欢养废人。走，带你去后街吃糖水，那家铺子我让人盘下来了，甜度随你定。恭喜世子，贺喜世子妃！世子妃这是喜脉啊，已有2月有余了。孩子，我又有了孩子。当年在陆池州眼里，孩子只是个累赘，是剥夺我健康的罪魁祸首。那沈之水呢？他会不会也觉得？怀柔，你听到了吗？我们要有孩子了。怀柔，你放心，我绝不会像陆池州那样冷血。
孩子是我们的宝贝，我会用命护着你们。怀柔，谢谢你，谢谢你愿意在这一时给我一个家。尝尝，这是我让人快马加鞭从岭南运过来的。治水，大夫说过了，我底子很好，如今胎相稳固，你大可不必如此紧张。世子妃，您是不知道，世子昨个夜里起了3回，就盯着您的肚子看，生怕您踢了被子。今早连王府里那只大黄狗路过院子，世子都嫌它叫声太大，怕影响了您安胎，让人把它赶到前院去了。你呀，越发像个小孩了。这叫有备无患。世子妃，京城来信，是2小姐写来的。石薇吗？这丫头也不知道怎么样了。姐姐，最近你过得好吗？这么久没见，我真的太想你了。对了，最近我过得很好，夫君很爱我，爹和娘身体都很好，你不用担心家里。世子，这妇人生子本就是鬼门关前走一遭，产房污秽，您万万不可进去啊！误会，里面躺着的是本世子的命。恭喜世子是个男孩。怀柔，你没事吧？不生了，怀柔，我们以后再也不生了。对不起，让你受了这么大的罪。傻瓜，我不懂。我们终于有孩子了。小家伙，你慢点跑，摔着了你娘亲又要心疼，回头本世子又要挨罚。爹爹笨，抓不到抓到了吧？说谁是笨蛋？爹爹是英雄。夫人，瞧瞧，你儿子说我是英雄，今晚是不是能多赏2块桂花糕？好，好。治水，你还记得我们成亲前在马车里你对我说的话吗？哪一句？你说上辈子你回答过我那个问题。当年在瑞王府的门前，你问我陆池舟要是死了你该怎么办。其实当时我还有一句话没有说出口。什么话？我说他死了你就跟着我，我沈之水会用一生护你一世安稳幸福。原来两世的救赎与执念早在那一时就已经有了答案。